来看看顶级加强。众所周知，监控人是非常厉害的角色，那么他在史诗战争模型当中战斗力如何呢？来，我们这边安排了500000个超级僵尸对战1000个监控人，不知道这监控人他扛不扛得住啊。来，直接开始冲锋。哇，这僵尸跑得飞起，然而反观监控人好像还是人类的速度。好的，打起来了，打起来了。哎呦，这样看来在打架方面啊，监控人还是更强一点啊。哎，不过僵尸开始从两边包围监控人了。哦呦，挡不住，根本挡不住，监控人很快就被围了起来。虽然监控人现在还能刚两下，但是我觉得他们已经刚不久了。这监控人怎么行？必须给他来上一波加强。来，我们看到这监控人，他现在攻击速度是一倍啊，咱们直接给他一个百倍攻击，攻击范围200，这怎么行？直接给他来上200倍。然后我又把它作为远程攻击换成了坦克弹药，而且速度也给他加强了。哦呦，他现在跑得和超级僵尸一样快。来吧，看看哥的实力。我去，还真的有点东西啊，他直接发射的是坦克弹药，不过问题就是所有的弹药都打在一个点上啊，根本没有达到我们想要的效果。不过这样看来战斗力确实比刚才猛了许多啊，但是在僵尸的猛烈进攻下他还是嗝屁了啊，根本没有什么观赏性。那如果我把他的弹药给换成投石机的石头，然后再派出1000个监控人，又会打出什么样的效果呢？我去，全是石头，满屏幕的石头，这就有点帅气了啊，兄弟们！我去，这石头直接形成了一个防护罩啊，把天都给遮住了。可以想象这边僵尸被打得有多惨啊！哎，那么如果我们用它来折磨小鬼子，40000个监控人，4个方向把他们给包围住。我去，小鬼子又在天上做飞天旋转运动了。哎，不过看上去还挺解压的。你就看这个场景啊，只能用一个词来形容，太舒服了，兄弟们！你看这打的小鬼子啊，别提有多开心了。但是即使这样，我觉得这样的监控人远不能算得上是顶级监控人。来，我们把监控人所有数据给调到200，直接达到巅峰状态，我愿称之为监控之神。我直接用500000个小鬼子密密麻麻排到一起，来，我们直接开冲啊，冲到鬼子堆里面去。你看这小鬼子啊，拿着刀就对着我砍啊，有什么用呢？没有用啊，那不砍完了是吧？该我了。这一拳叫做鬼子消失之术，因为他们已经上天了。100000个小鬼子瞬间嗝屁，威力有多大？直接在地上清空了一片空地。要不我们还是不要叫他监控之神了，叫他一拳监控人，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地球中分拳吗？我直接转起来了，转转转转转转，你看我这疯狂转，哎，是不是？